我这是在哪儿？孟听兰，师太让你好好罚跪，这才多久，你就受不住了？师太，我不是出车祸了吗？掌柜的，上次那批画像还有吗？小师傅，你这个月都第3回了，叶将军的画像卖得紧，这可是最后一幅。我要了，包严实些。师太，您看，啊！天哪，他竟私藏男子画像！这画像是叶将军的。孟听兰，你可知罪？师太，弟子去后院跪着，何时想明白了，何时起来。这些都是谁啊？就是他，孟听兰，竟在房里私藏男人画像。怪不得老是找各种由头下山去。出家人理当6根清净，他这般心思，简直玷污了安尘观。你们围在这里做什么？阿弥陀佛，让沈江与夫人见笑了。听兰，你先起来。兰兰，父亲和母亲来了，我们来接你回家。父亲、母亲、妹妹，我们来接你回家了。妹妹，沈星棉，你没死！沈星棉，你是沈星棉？沈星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你搞的鬼？听兰，相爷与相爷夫人是你亲生父母，这位小姐你得唤她一声姐姐。你2人在阴差阳错之下交换了身份，如今真相大白，他们便寻你来了。姐姐，听兰，为父对不住你这么多年，让你流落在外，是我们亏欠了你。兰兰，对不起，让你受苦了。我们来接你了，你可愿意跟我们回家？回家？对，回家。妹妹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沈星年怎么也在这里？哎呀，不管了，先跟着回去，看看沈星年到底在搞什么鬼。沈星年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拯救异世界系统绑定中，绑定成功。宿主孟听兰。救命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我是拯救异世界的系统客服，你可以叫我小狼神大人。你冷静一下。我冷静不了一点。我是死了吗？这里是哪里？你是人还是鬼？准确来说，你们现在属于借尸还魂。借尸还魂？那个世界的你们已经死了，而你们想要继续活下去，就必须完成我的任务。任务？没错，这个世界有2个大反派，一个是绝王萧雨安，他自幼身中寒毒，性情暴虐，被太子视为夺权障碍，屡遭刺杀设计。另一个是将军叶渡川，他少年从军，杀伐果断，因功高震主，遭皇室猜忌，与萧雨安本该是镇国双柱，却因他人算计，2人彻底反目，最终战死沙场。现在感化他们，拯救苍苗国，是你们活下去的唯一方法。我们感化反派，拯救苍苗国？他是在开玩笑吗？不像是在开玩笑。特别提醒，2位宿主在公共场合必须严格维持人设，人设崩塌将自动触发电击惩罚。什么人设？
宿主沈青年，丞相府假千金，人设嚣张跋扈，骄纵任性。宿主孟听兰，丞相府真千金，柔弱温婉，胆小怯懦，爱慕将军叶渡川。我就说这叶渡川怎么那么耳熟？怎么，你认识？我这具身体的原主对叶渡川一见钟情之后，就私藏了好几幅他的画像。刚才就是画像被发现了，才被罚跪。小尼姑也会喜欢男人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还不准人家青春少女有个 crush 啊！所以我是假千金，你是真千金。我们在外人面前必须时刻保持人设。那个小狼神大人，这电击痛不痛啊？电击力度会因宿主的 OVC 程度而决定，一般不会有生命危险。如果我们没有完成任务，会怎么样？如若任务失败，宿主灵魂将彻底消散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这么严重啊？任务已经发布完成，接下来苍漠国就靠你们了。我会随时抽空检查你们的任务进度。昨天刚接到任务，听说叶渡川今天班师回朝，你就拉着我开始执行了。沈星眠，谁能有你卷？哎，先说好，将军我来感化，郡王可就交给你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坑你的。你说的那个方法真的管用吗？可不要忘我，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快看，来了，准备好。哎，等等，等不了了，去吧，妹妹。将军，你是何人？该死的沈星言，果然不靠谱。将军，臣女是相府二小姐孟听鸾，方才在楼上被人恶意推搡，这才冲撞了将军一丈，望将军恕罪。好险，差点被看到。将军今日救命之恩，来日大可不必。孟姑娘自为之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你看你出的好主意，摔死我了。叶渡川还说什么孟姑娘好自为之，真以为谁都想接近他啊？还有，他刚刚那看狗似的眼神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我们回府再计划计划。不知太子殿下来我府中有何贵干？2日后，宫中会在百花亭举办百花宴。我此次前来，便是邀请2位妹妹。百花宴，那卓王应该也会去的吧？想必这位便是听瑶妹妹吧？太子殿下，没想到这接回来的真千金竟也是人间绝色，生得这般温婉可怜。听瑶妹妹生得这般绝色，连桃花都偏爱你，争着落在你的发中。我靠，怎么回事？这也算 OVC 吗？听林妹妹，你这是……哦，没事，你脸上有点灰，我帮你擦一擦。既然太子盛情邀请，这百花宴我们一定如约而至。太子殿下，慢走不送。这沈星年骄纵跋扈，要不是他相府大小姐，我才懒得搭理。如今他成了假千金，竟还这般傲慢，敢赶我走？是啊，太子殿下，想必你也累了，快回去歇着吧。罢了，反正他是假千金，始终不如真千金。何况这孟听林的容貌与沈星年不相符，性情也是温顺柔和，刚才那番定也是心悦。好，那我就不叨扰2位妹妹了。没出息，没出息，不就一下电击吗？怎么就软了？我脏了！你干嘛？我还以为你看上他了呢。怎么可能？他那么猥琐，我就是看上狗屎也不会看上他。他吃我豆腐，我想给他一个大嘴巴子的，结果就被电击了。怎么样？电击的滋味如何？不怎么样，你下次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
嚣张跋扈的假千金。还是算了，在百花宴之前，先来试试我的计划吧。对不住，老板，糕点我们双倍赔，您别见怪，别见怪啊。将军，你吃桃花糕吗？极少有人知道本将吃桃花糕会恶心呕吐，气喘腹泻，甚至头昏晕厥。这女人如何得知竟要这般害我？孟姑娘走路尚且不稳，还是减少出门为妙，免得伤及无辜。这次我做了万全准备，叶渡川每日有时必从河畔经过步行回府，这是他多年的习惯。我已经在河边安排了一条画坛，你就站在船头，衣袂飘飘，抚琴一曲。我不会抚琴，那就站着，衣袂飘飘，站着，让他看到你在船上，看到你的风姿。然后船缓缓驶过，你们四目相对，眉目传情，眉来眼去，暗送秋波。哎，停，什么跟什么啊！快，上船！姑娘坐稳喽。看起来确实有几分意思。成了，他在看。什么声音？不好，船底漏了。你不是老船夫吗？船怎么会漏？我是老船夫，我的船自然也是老船啊！姑娘快跳，船要沉了！沈星年，你给我等着！你会游泳？当然，我什么不会？我5岁的时候，我爸妈专门请人教的。那你在那儿扑腾半天，还游那么难看，我还以为你不会呢。我故意的，我要让叶渡川英雄救美。结果我在水里等了他半天，他就在岸上看戏。我快憋不住气，就自己游上来了。孟姑娘，好水性。将军过奖，要不是本小姐练过，恐怕遇到见死不救的人，早就淹死了。练过，确实，若非练过，姿势也不会如此别致。他是在嘲笑我吗？你们那又怎样？能游就行，你们未必能有我快。孟姑娘说的对，能游就行。既然如此，本将军就不打扰孟姑娘晾干了，告辞。沈星年，再笑你就死定了！将军，这孟姑娘这几日未免太巧了。巧？先是青龙街坠落在您的怀中，转眼又在糕点铺摔倒，还给您递桃花糕，刚才更是直接把船坐沉了，自己游到您面前。属下觉得吧，这孟姑娘要么是脑子不太好使，要么就是什么？要么就是别有用心。属下听说，她在观礼的时候就私藏了好几幅您的画像，还老是下山偷看您。沈星眠，不是说接近叶渡川扮猪吃虎吗？怎么到最后都是扮猪吃饲料？你是不是在耍我？哎，怎么会？换个角度想，这不就是铺垫吗？铺垫？什么铺垫？你想啊，那位将军可是杀人不眨眼的，那个冰块脸哪能那么轻易捂热？咱们呢，先混个脸熟，把他的防备心磨没了，后面才好下手，让他对你动心。到时候这感化任务不就手到擒来？
别到时候耐心都给电没了。对我动的反而是杀心。该不至于吧？算了算了，明天就是百花宴了，绝王肯定会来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接近绝王。各位无需拘束，尽可随意一些。是陛下。听闻丞相府迎回来一位二小姐。禀皇后娘娘，这位就是我那流落在外的妹妹孟听兰。听兰生性柔弱胆小，见识浅薄，娘娘勿怪。好你个沈星年，借着人设贬低我。孟，何不改回沈姓？回皇后娘娘，臣女自幼被安城关慈师太收养长大，师太俗家姓孟，臣女不改姓，只为感念养育之恩，故而改姓之事不曾跟父亲母亲提过。启禀皇上，皇后娘娘，绝王来了。绝王萧雨安。臣见过陛下，皇后娘娘。绝王不必多礼，坐吧。谢皇上。绝王如今已过弱冠之年，正是风华正茂之时，身边连个悉心照料的知心人都没有。陛下与我每每面质，都觉得不妥。不知绝王可有心仪的姑娘？皇后所言极是，绝王日夜操劳，也该有门痛心的婚事安定下来了。是啊，今日世家千金齐聚御花园，个个都是名门闺秀。本宫瞧着，这丞相府的沈小姐最是合眼缘。若是能陪在绝王身边，想必也是极好的。又来。今年是相妃将她嫁与绝王，地位相配，绝王也得不到任何。谢皇后娘娘抬爱，只是臣女素来娇任性，受不了半分委屈，这可不是我的问题。皇府规矩森严，臣女可守不住。沈星年果然如传言一般跋扈。再说这绝王殿下性情冷冽，定是也想寻个温婉可人的美娇娘，何必与我相看两厌呢？哦，说到温婉可人，我这妹妹当真不错，与绝王很是般配。陛下、娘娘以为如何？绝王权倾朝野，万不可与相府血脉相连的真千金结亲。太子党羽本就单薄，丞相府就算不为我所用，也不能归向绝王。沈星阳，你敢害我！陛下，臣女刚被接回，以前未能在父亲母亲膝前尽孝，如今只想好好复收他们。真讲千金，有意思。轮番拒绝此婚，到底是在陪皇后做戏，还是真的？二小姐孝心令人感动，只是这沈大小姐，又怎知我喜欢温婉可人的美娇娘？世间男子大多如此，王爷也不想娶个悍妇回去，把王府闹得鸡飞狗跳吧？威胁我？况且臣女善妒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若是王爷娶了臣女，别说是抬侧妃了，就连小妾，臣女也不许王爷纳。若是本王就喜欢彪悍人，日后也不纳妾，沈大小姐当如何？系统让我们感化两大反派，如果嫁去绝王府，确实更利于行动。只是，既然绝王有意，不知沈大小姐……既然王爷连不纳妾这样的条件都敢应，臣女若是再推拒，倒显得不识抬举了。只是什么？沈大小姐不妨直说。陛下、娘娘，臣女与绝王殿下今日不过初见，连话都没说上几句，这就谈婚论嫁，未免也太仓促了些。那沈大小姐的意思是？臣女斗胆，求陛下给臣女和绝王殿下一些时日，容我们彼此相处一二。依沈大小姐的意思，若相处后你觉得不合适，就当此事未曾提。没错，若王爷到时嫌弃臣女，臣女也定不会纠缠于王爷。绝王，你怎么看？今日若不同意，他们日后也会寻各种借口往我身边塞人，不如应下，看看这沈星云想要干啥。沈大小姐思虑周全，臣无异议。好，那便以1年为期。若你二人情投意合，1年之后，朕亲自为你们主。谢陛下。沈星年，你今天又贬低我，
说我柔弱胆小、见识浅薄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想打架吗？这不是你的人设吗？再说了，我还说你温婉可人呢。这不是阴阳怪气是什么？而且你还想把我嫁给那个豹王爷，你想害我？说什么害不害的，这是我们的任务。再说了，这绝王最后不还是落到我头上了？我费力接近叶渡川，吃了一鼻子灰，而你就这么轻易勾搭上萧元了？什么叫勾搭？那是订婚，订婚知道吗？哎，算了算了，后天又要去宫里参加那什么琼丽宴，烦死了！这皇宫是缺观众还是怎么着？天天办宴。相爷当真服气，一朝寻回流落千金。二小姐这气度，虽在关中长大，却也不输世家闺秀呢。皇后娘娘谬赞，听兰流落乡野10余载，此番寻回，全赖陛下洪福，苍天必奏。只盼她往后谨言慎行，不负皇家恩泽，不辱相府门王，臣便心满意足了。如今相府2位小姐姐妹情深，倒是难得。你们2位要记住，世家相处当以和为贵。娘娘教诲，臣女谨记。听兰妹妹初回京，京中规矩与关中多有不同，往后宫中宴饮，若有不懂之处，尽可问本宫。太子殿下倒是心善，不过就不劳烦殿下了。臣女的妹妹，臣女定然会好生照顾。怎么哪儿都有这沈星苗？星苗妹妹客气了，本宫称你一声妹妹，听浪是你妹妹，自然也是本宫的妹妹。多谢太子殿下照拂，有姐姐与爹娘在，臣女便不劳殿下费心了。妹妹，如今沈大小姐与我已有了婚约，太子殿下这声妹妹，怕是不懂。若是嫁给萧雨安、萧承泽，还要叫我一声皇婶呢。是啊，太子殿下，往后烦请称臣女一声大小姐，听兰妹妹一声二小姐，免得旁人误会。好了，宴饮正酣，莫要论这些琐事。叶将军横扫北敌，护我苍氏疆土，众卿同敬叶将军一杯。谢皇上。恭贺将军凯旋。听兰妹妹，太子殿下，方才宴上的教训，这么快就忘了？抱歉，是本宫言错。听闻玄武街海晏居来了一位大厨，厨艺冠绝京城。二小姐刚回京，不妨随本宫一同前去尝尝。送上门的戏，不看白不看。既是太子殿下盛情相邀，妹妹可别辜负了这番美意。这海岸居的手艺，姐姐还没福气尝呢。你等明日回来，你可得好好说与我听。沈心眠，你个落井下石的！太子殿下美意，臣女不敢推辞，只是臣女孤身随行，恐惹旁人非议，坏了殿下清明。若姐姐也一同前往，臣女才能安心。殿下不会介意吧？听兰妹妹果然懂事。至于这沈星年，到时候随便找个由头支开便是。当然不会，大小姐能陪你一起来，自然是极好的。孟听兰，你不忍就不要怪我不义了。叶将军留步。听闻京城闹事，海晏居大厨厨艺绝伦，连太子殿下都赞不绝口。不知将军可否赏光，与我们同往？王爷留步。听闻海晏居新厨手艺绝妙，姐姐也颇感兴趣，不如殿下一同前往，正好借此机会与姐姐多多了解。既然王妃如此感兴趣，那本王便也去尝一尝这大厨的手艺。如此热闹，那本将军恭敬不如从运了。太子殿下不会介意吧？当然不会。好好的私会，怎么一下子变成众人聚餐了？听兰妹妹，这藕荷糕清润不腻，你尝尝。谢殿下。听兰妹妹不用，将军也尝尝。果然不错。郡王殿下，这莲子羹温补，你快喝，别辜负我一片心意。王妃有心。听兰妹妹，这鲫鱼鲜嫩，你多吃些。这鱼刺多得要命，萧承泽想卡死我吗？
不如交给叶渡川。谢太子殿下，听兰不喜麻烦的事物，不过这鲜嫩的鲫鱼，将军也可尝一尝。是不喜萧承策，还是不喜如此？二小姐不喜麻烦的事物，本将可替二小姐清扫干净。谢将军，果然鲜嫩，也谢过太子殿下。二小姐不必客气。看来是不喜萧承策。这个补你全吃了，不准剩。谢王妃，不过本王身体很好，无需这般滋补。看太子殿下脸色发白，想来是需要补补。不如……谢皇叔，本宫身体也极好，无需滋补。本太子好心设宴拉拢，反倒成了这两人的陪衬。就怪这沈星很晦气，要不是他，这两个瘟神也不会来。今日宴饮尽兴，听闻相府离此不远，不如本宫派车马送二位小姐回府。多谢太子殿下美意，只是今日多有叨扰，不敢再劳烦殿下。听兰与姐姐自行回去便可。太子殿下还是忙自己的事吧，我与妹妹就不叨扰了。既如此，那二位小姐路上小心。方才吃撑了，臣女与妹妹就想在京城逛上一逛，消消食再回府，二位自便即可。王爷与相府大小姐感情很是不错呢。本王与她有婚约，自然是要培养培养感情。但是将军与相府二小姐看起来交情也匪浅。王爷多虑了，不过是有几面之缘罢了。王爷，你看，那不是相府大小姐吗？你这个小孩怎么回事？撞坏我家小姐，你几条贱命都不够赔的。清河，小妹妹，你怎么了？姐姐，我找不到娘亲了。娘亲刚才还在的，年年一转头就找不到了。没事，慢慢说。周围有什么？还有没有印象？有棵大槐树，树底下有个卖花的老婆婆，旁边还有个挑担子的伯伯，担子里面圆滚滚的果子。清河，你对这些有印象吗？小姐，卖花的老婆婆和挑担子的伯伯奴婢不知道，不过闹市那里有一棵大槐树，这小姑娘兴许是在那里走丢的。年年，姐姐带你去找那棵大槐树，说不定你娘亲就在那里等你呢。谢谢姐姐。老板，拿串糖葫芦，给你吃糖露，不要哭了好不好？这可是姐姐最喜欢吃的东西。谢谢姐姐，姐姐给你吃第一颗。好，那我吃了你就不要哭喽。我们走吧。王爷，这还是相府大小姐吗？按照她以前的脾性，不应该将那小姑娘大骂一顿吗？现在怎么还给她买糖葫芦？跟上去。年年，你娘亲长什么样啊？今日穿的什么衣服？我娘亲很漂亮，她今日穿的藏青色的衣衫，头发上有根桃花样子的银簪，手里牵着鱼。鱼？鱼是我弟弟。小姐，年年不会是被遗弃了吧？嘘，我们先找找。姐姐，是大槐树，我娘亲肯定在那里。小姑娘，你是不是叫年年？婆婆，你怎么知道？你见到我娘亲和弟弟了吗？是啊，你娘亲发现你走丢了，急得眼眶都红了。她跟我说，如果你回来，就告诉你在槐树底下等她，她会回来找你的。姐姐，娘亲，姐姐回来了。年年，年年，你
去哪儿了？急死娘亲了！娘亲不哭，娘亲告诉过年年，要是走丢了，就在原地等你。年年记着呢。记得还乱跑，下次再乱跑我就打断你的腿。娘亲不要生气，年年今天只是有点慌了，这才迷了路，下次不会这样了。是这两个姐姐带我回来的，姐姐还给我买了糖葫芦。多谢姑娘带年年回来。没事。年年，下次遇到陌生人，不要像今天这样轻易跟别人走，知道吗？年年知道，年年觉得姐姐不是坏人。姐姐，那年年先回家了，姐姐也要早点回家哦。年年，雨雨，年年有余。是这样啊，原来站在原地，妈妈真的会来找自己啊。王爷，沈小姐今日主子，这相府二小姐跟我们一段路了。不急，慢慢逛，看看她到底要干什么。小姐，我们跟着叶将军干什么？吓死我了，差点被发现。嘘，跟着小姐我就行。小姐私下和平日里好像有点不一样。将军，你也在这儿，好巧。巧，这是本王回府的必经之路。倒是二小姐，相府在朱雀街，与这白虎街是完全不同的方向。不知二小姐为何会出现在这里？我不小心与姐姐走散了。红豆说白虎街有家糖葫芦很好吃，就想着买串糖葫芦回去哄哄姐姐，免得她生我气。哦，是吗？那二小姐买到了吗？在那里。王爷，你要尝一尝吗？既如此，本王也去瞧一瞧。红豆小心！这二小姐力气这么大吗？看来她不似传闻中那般柔弱胆小。多谢姑娘，要不是姑娘，我这养家糊口的小摊儿就要砸了。小姐，小姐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挡在红豆前面呢？多危险啊！还好老娘以前练过，这点重量根本不在放下。我没事儿，老板，我要2串糖葫芦。红豆，付钱。不用不用，姑娘今日帮了我，这糖葫芦就当是我的报答了。多谢老板。将军，我买了2串，1串哄姐姐，1串给你。为何给我，也是哄我？将军凯旋那日救了我，这就当是我给将军的谢礼了。将军可愿收下？将军不喜这些零嘴，这二小姐怕是要被拒绝了。那多谢二小姐。二小姐，不好了，大小姐晕倒了。妈妈，绵绵回来了。妈妈，给绵绵开门啊！喊什么？一会儿邻居都被你喊出来了。妈妈，我在原地等了你好久，你怎么都不回来接我？妈妈，我想玩那个。绵绵，妈妈有点不舒服，想去趟厕所，你先在这里玩一下，一会儿我回来找你，好吗？妈妈，你会回来接我的，对吗？
你吃完这串糖葫芦，我就回来了。小妹妹，你还记得你家在哪儿吗？记不记得爸爸妈妈电话？爸爸带着弟弟走了，妈妈也不要我了，总是把我丢在外面。我没有家了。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家，你们要乖乖听话。姐姐会经常来看你们的。孩子们，跟我进去吧，以后我就是你们的妈妈。妈妈，沈星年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孟听兰，王爷，我怎么了？小姐，你将那小女孩送走之后便晕倒了，幸亏王爷路过，将你带到医馆，大夫为你诊脉，说你并无大碍，我这才去寻了二小姐来。多谢王爷。王妃无需客气，照顾你也是我应该的。既然王妃醒了，本王就先告退了。王爷慢走。不是分头行动吗？你怎么晕了？我帮迷路的小女孩找她娘亲，从玄武街到闹市，被电了一路。我去，被电了一路，难怪我看你都哭了，还以为是我掐你人中太用劲了呢，原来是被电哭的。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萧雨安也在附近，还顺手带我去了医馆。哎，不管他了，看，糖葫芦想要吗？只要你开金口，我就给你。为什么给我买糖葫芦？你管我！而且你不是最喜欢糖葫芦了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什么不知道？俗话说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哎呀，拿着吧，就当是你拯救迷路小女孩的奖励。谢谢。你猜猜这糖葫芦多少钱？3文钱。不要钱，猜不到吧？你不会是从地上捡来给我的吧？我是那种人嘛。今天那个糖葫芦的小摊车轮打滑，我眼疾手快的扶住了车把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我一个扎实的马步向前，以一个极其英勇的身姿挡在红豆面前，然后伸出一手指头，轻而易举的抵住了马车。这么厉害，不过一根手指头，你确定吗？哎，好吧，好吧，是2只手都用上了。笑了，那心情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快吃吃看，肯定很甜，这可是那个老板的献礼呢。果然很甜。那是，你也不看看是谁给你的。而且你以前吃的那些都是工业糖精，这可是纯天然的。要不要尝尝？谁要你吃剩的？不是吃剩的，是专门给你的，给我个面子。好吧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勉强吃一口。沈星年，你幼不幼稚？枉我对你这么好，真是狼心狗肺。主子，派去监视相府的人没有发现任何异动，倒是在相府发现了另一拨人。另一拨人，想必不是绝王就是太子了。继续监视，不要惊动他们。是。人找到了吗？回王爷，还没找到，只知那2人近日刚到京城。
加派人手。是。王爷，马上就是月圆之夜了，您的寒毒无妨。你们俩下去吧。是，小姐。怎么了？你让他们退下，莫不是想亲自为我退秋千？也不是不行。哎，沈星眠，你敢把我推到地上，你就死定了！我在你心里就是那样的人。我与萧雨安明年年初大婚，平日遇到也会打打招呼。你与叶渡川，别提了，每次都有意外发生。你说这叶渡川是不是克我？要不再给你和他制造几次偶遇？可别，你制造的那些偶遇把我的脸都丢光了。沈星眠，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怎么会？那些意外我又不会提前知道，这就是传说中的人算不如天算吧？你说，小狼神发布任务后就从来没出现过了，他是不是在什么地方悄悄偷懒呢？两位宿主，任务完成的怎么样啦？吓死我了！我们任务完成的还可以吧？果然不能在背后说别人坏话，一说就被发现。这小狼神怕不是长了千里眼和顺风耳。宿主注意，任务进度严重滞后，即刻触发紧急提醒。紧急提醒！3月后便是月圆之夜，萧雨安寒毒将迎来最强发作期，届时心智最易紊乱。萧承泽暗中布局，冒充叶渡川行刺萧雨安，此为二人彻底反目黑化的核心转折点。限你们3月内阻止刺杀，破除离间计，务必稳住二人关系。要是萧承泽刺杀成功的话，若此次刺杀成功，萧雨安与叶渡川将结死仇，苍茫国内乱即刻爆发，任务直接判定失败，宿主灵魂将即刻消散。小狼神，萧雨安的寒毒有没有破解的法子？至少能在月圆之夜稳住他的寒毒。原身沈星眠体质特殊，与萧雨安发生肢体接触，可及时缓解其寒毒剧痛，暂稳其心智。体质特殊，肢体接触，那月圆之夜你岂不是要守在萧雨安身边？可那时候有人冒充叶渡川刺杀，你往那儿凑，岂不是羊入虎口？那个小狼神大人，那个寒毒有没有根治的方法啊？若想根治萧雨安寒毒，需寻得隐世神医之旗，唯有他能彻底拔除寒毒根脉。除此之外，无其他根治之法。神医之妻，神医之妻，听说可活死人肉白骨，其与谋士淮安结伴而行，隐姓埋名，游走四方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很难找到他们了。目前只能先想办法阻止刺杀，拆穿萧承泽的阴谋。至于寒毒和神医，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本次预警结束，请二位宿主抓紧行动。若任务进度再次滞缓，将对宿主进行电击惩罚。你还有心情荡秋千啊？任务失败，3个月后我们就要死了。你很怕死吗？废话，谁不怕啊？还有那个该死的电击，你忘了你上次被电哭，最后还晕过去了吗？死有什么好怕的？反正都是孤零零的来，孤零零的走。说的这么轻松，到时候真的任务失败了怎么办？我已经死过一次了，不想再死了。我还没好好活过呢。我本就无牵无挂，生死于我而言不过是解脱罢了。没关系，到时候我保护你。谁让你保护？到时候谁保护谁还不一定呢。谋士淮安还没有找到。殿下恕罪，谋士淮安隐姓埋名，只查到他入了京城，只是属下在查的时候发现了绝王的人。继续查，隐秘行事。若是与绝王的人碰上，尽量将淮安带回来。若是被皇叔的人抢先，那就杀掉淮安。属下明白，定不辱命。听闻谋士淮安运筹帷幄之中，决胜千里之外。若不能为本宫所用，
就必须杀掉，否则后患无穷。王爷，相府大小姐遣人送来书信，说是邀您外出赏景。哦，绝王殿下亲启，府中待的腻味，青衣湖景色正好，有访尝鲜鱼、饮新酿，倒比宅中有趣。念及婚约，特邀王爷同王解闷。明日4时，青衣湖渡口最西侧画舫，来便来，不必讨扰旁人，也别磨磨唧唧。沈心眠字，倒是一如既往的娇纵，连妖人都带着命令的架势。那王爷要赴约吗？赴，为何不赴？将军，相府二小姐差人送来一封信。哦，这次怎么改写信了？将军亲启，将军凯旋后，终日操劳国事，向来身心俱疲。近日京郊青衣湖风光正好，倒可散心解烦。听完斗胆，特邀将军同往游湖小坐，尝些湖鲜清淡食味。明日4时，青衣湖渡口最西侧画舫，静候将军。孟听兰字。将军，明日可要去？去瞧瞧这相府二小姐还有什么花样。虽然他们都答应了，但是我这心里慌慌的，这眼皮还老是跳，左眼跳财，右眼跳灾。不好，我这跳的是右眼。哦，记错了，是左眼跳灾，右眼跳财。我怎么感觉2只眼睛一起跳了？参见绝王殿下。这可是相府大小姐定的画艇。是，里面请。相府小姐说了，这画艇上人若是多了，便显得拥挤，还望王爷海涵。你就在这里候着吧。是。稀客，叶将军今日怎么有空屈尊降贵到我这画舫上来了？本王路过，听闻萧公子在此，特来一见。怎的叶将军也在此？莫不是走错地方了？王爷来这么早，莫不是在等本将军？怎么？难道是将军请相府小姐后，想与本王共游这青衣？不过将军怕是要失望了，本王不好南风。这2人怎么凑这么近？按照我的经验，凑这么近不是要打架，就是要打本。你哪来的经验？电视剧啊。巧了，本将军也不好南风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相府2位小姐将你我约来此处，是何意？问问不就知道了。2位小姐将我2人邀至此处，却不现身，是不是有些不地道？怎么办？被他们发现了。走，只能硬着头皮出去了。嗨，将军，你到这么早啊？哦，王爷，你也在啊？这么巧。这不是看将军与王爷相谈甚欢，不忍心打扰吗？
王爷与将军何故站得这么远？偌大的坊头，又不是挤不下二位。你家王爷得了桃花癫，我怕靠近他就以为我对他有非分之想，平白惹一身麻烦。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一身沙场的朽心卵，本王避你还来不及，岂会对你有什么非分之想？倒是将军，莫不是自己心里有鬼，才把心思往这歪处想？哦，本王心里有鬼，那方才是谁凑过来说什么相府小姐做门？依我看，是王爷自己想找游州攀仇，反倒倒打一耙。不过是看将军孤身一人游湖，怕你寂寞，随口斗上两句。将军还当真了？这般不经斗，倒不如军营里的小。好了，都不要再吵了。你们两个站在前面，要是把我们的画舫踩翻了，算谁的？是啊，将军，青衣湖风光这么好，与其在这拌嘴，倒不如看看湖景，别扫了游湖的兴致。也是，本王不过是懒得与粗人计较，倒不是怕了谁。本将军也只是不想坏了游湖的兴致，并非怕与王爷争辩。不如我们靠岸去赏景吧，前面好像有一片竹林。行，别一会儿让这两个人把咱画舫踩翘起来。王爷将军，救命啊！起来！住手！你们先走，此处有我们，你们速速往竹林方向撤离。走，别拖后腿。这些刺客从渡口尾随至此，现精准围堵此处，将军有何感想？我若要杀你，何须用这般下作手段？将军素来杀伐果断，栽赃嫁祸应该也算你拿手好戏。那也比某些犯桃花癫的王爷强。什么时候了？你们俩还有空吵架？刺客都快爬到后脑勺了！再斗嘴，咱们四个都得变成刺客刀下亡魂。你们两个断后的别死啊！死了我们任务就失败了。不是，死了我们怎么办？王爷跑的倒是快，将军也不慢。你们两个能不能不要再吵了？我靠，还有！跑太慢了，王妃。你，本王可不想还未成亲，未婚妻使人就被人砍了。喂，你干嘛？放我下来！我自己能跑。你太慢了，碍事。我哪里慢了？我跑得可快了。要不是这破裙子，叶渡川，你放我下来！我不要面子的吗？被人拎着跑像什么话？面子重要还是命重要？
孟姑娘好身手。找死！叶都川，你流血了，你放开我，我自己能跑。别给我后退！抓好！剑上有毒。我没事，你就把我放在这里吧。你先去搬救兵，去救将军和孟听兰。如果回来的时候我死了，就把我埋在这里，好吗？他竟然是这样想的，到底是真的，还是只是他的苦肉计？好，这么快就要死第二次了吗？对不起了，孟听兰，接下来只有你自己了。王爷，果然没错，只要碰到他，本王体内翻涌的寒毒之痛便会缓解。方才一路奔逃，运功如此顺畅，全是因为他。你怎么回来了？你死了，他们还要重新给我安排一个王妃，麻烦。王爷，我可以求你一个事吗？你说说看。如果我死了，帮我照顾好孟听兰和丞相府，你也不要和叶将军成为仇人。可以考虑。如果你们非要斗个你死我活，苍魔迟早会亡国的。你不是说只求一个事吗？2件事也不可以吗？不可以。哦，那还是求王爷帮我照顾好孟听兰和丞相府吧。明明自身难保，却还惦记着别人，哪有这样的马虎千金？你活下来，本王就答应你。叶渡川，叶渡川，你醒醒啊！喂，你别吓我啊！你不是将军吗？怎么一刀就倒了？这也太脆了吧！不行，得找个地方藏起来。我可是练过散打的，扛个人算什么？虽然没扛过，起啊！不行，不行！叶渡川，你欠我一条命，你知道吗？你醒了必须请我吃10顿，不100顿饭。怎么这么重？回去你自己放。有救了！我是救人，我是救人，我是在救人，不是占便宜。得先止血，不然他会失血过多而死。这么深，不行，撕破了我怎么穿？你这伤是为我挡的，我记下了。不过你也别指望我以身相许啊，本小姐的终身大事可不是一块刀伤能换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信号弹，古代版求救信号。
肯定是了。叶渡川这种常年在战场上的人，身上怎么可能不带求救的东西？搞定，希望你的手下不瞎。你是何人？阿怀，怎么了？阿奇，有人受伤了。公子，那人略通医术，可让他为这位姑娘诊治。再拖下去，这位姑娘怕是不行了。多谢。重伤至此，还能护着人一路走到这里，倒是个重情的。将军，二小姐，你们可算来了！将军他为了救我被刺客所伤，快救救他！将军，我帮他包扎过了，虽然包的不太好，但血止住了。对了，你们家将军的衣服不是我撕的，是拖过来的时候树枝刮的。多谢二小姐救命之恩。总算保住这家伙的命了，就是将军形象好像被我拖得稀碎啊。对了，你们有没有看到我姐姐沈星眠？她和绝王往另一个方向跑了。属下只看到将军的信号，并未见到绝王和沈大小姐。那可否留一点人找一下我姐姐和绝王？绝王与将军同时出游，要是出事了，将军难免会怀。二小姐放心，属下先派人送您回府，我留一队人继续搜寻大小姐与绝王殿下。不用，我跟你一起去将军府，我得看着叶渡川醒过来，不然我不放心。不是，我是说，他要是死了，我怎么报恩啊？走走走，赶紧的。这是哪里？他守了一夜。姐姐，你醒啦！年年，醒了。本小姐命大，死不了。姐姐，我娘亲说你中毒了，但是已经治好了。我娘亲可厉害了，什么病都能治。你娘亲？就是昨天给你治伤的呀。姑娘醒了，先把药喝了。多谢夫人救命之恩，敢问夫人如何称呼？我与姑娘如此有缘，姑娘若不嫌弃，唤我一声姐姐即可。谢谢姐姐，姐姐唤我星眠就好。脸都苦成包子了，还说谢谢你。阿志，姑娘刚醒，让她喝点粥垫垫肚子。阿怀，你先放这里吧，不烫了我再喂星云喝。这是我相公，你喊他姐夫就好。谢谢姐夫。阿奇，阿怀，难道是神医之妻谋士怀安？星眠，可是伤口又疼了？不疼了，姐姐医术高明，我好多了。那就好，你余毒未清，还需再服7日药。7日，正好够我试探清楚他们的身份了。姐姐，服药这7日，我能暂住在这里吗？那这位公子，他是我相公，自然跟我一起，是吧，相公？我们出门游历，没想到遇到歹人，多谢姐姐和姐夫收留。随你。原来是夫妻，难怪妹夫今日早早的便来你床边守着了。
既如此，请住下来，我去给你们收拾一间屋子。好，谢谢姐姐。看什么？我才没有守你一晚上，只是今日起得早，便过来看你死了没。你要是死了，我不好给丞相府交代。这样啊，那还是谢谢王爷。你不打算回城？本小姐伤还没好，不想舟车劳顿。这地方清静，想多住几日再走。你去跟姐姐姐夫借纸笔来，我写2封信，你想办法帮我送去丞相府。你敢使唤本王？相公说的什么话？夫妻之间怎么会是使唤？再说了，你不也要写信回去吗？他怎知我要写信回去？本王这就去借。既然隐藏身份，就不要自称本王了。还有，记得叫人。本王，我知道了。老爷，绵绵她已经2日没有消息了，派出去的人也没找到，会不会……夫人莫急，有绝王在她身边，应当不会有事。就是因为有绝王，我才更担心啊。那绝王性情阴鸷，绵绵又那般骄纵，2人凑在一处，还不知会不出什么事。沈星绵，你到底死哪儿去了？你要是敢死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小姐，您别急，大小姐急人自有天相。我才没急，我巴不得她别回来，省得在我面前晃。老爷、夫人、二小姐，方才有人送来2封信，说是给老爷夫人和二小姐的。快拿来！父亲母亲齐，女儿平安，勿念。前日遇刺受伤，幸得绝王相救，现于京郊一户农家养伤，伤已无大碍，7日后便可归家。女儿自知行事鲁莽，连累父亲母亲担忧，实属不孝。此次遇刺，女儿也得了教训，往后定当收敛脾性，不再肆意妄为。女儿想借养伤之名，在京郊多留几日，此处清静，正好静心思过，望父亲母亲恩准。平安就好。孟听兰亲戚，我还活着，受了一点小伤，有人治，死不了。萧雨安和我在一起，我们还要在外面住几天。你别在将军府惹事，等我回去。对了，我好像找到那2个人了，等我好消息。听老，你姐姐跟你说了什么？姐姐跟我报了平安，说还要在外面住几天。对了，父亲，此次遇刺怕是不简单，姐姐和绝王的消息，我们还是先不要透露为好。那派出去的府兵，让他们继续找。沈星民，你敢让本王睡地上？或者你随便在椅子上凑合一晚也行，明天我们再想办法。本王可是王爷，你竟然让我凑合？你是王爷，我还是相武府大小姐呢。再说了，我是伤者，理当睡床。你是男子，又是王爷，总不能跟女子抢床吧？你脱衣服干什么？睡觉。你给我起来，那是我的床。你不是说我们是夫妻？夫妻同床，天经地义。娘子，时候不早了，睡吧。萧远，你要不要脸？这是我的床。你以为就你敢躺？他这样倒是比故作姿态是有意思的多。小姐，太子殿下来了，说是特意来看望你。萧承泽前脚刚派人刺杀完叶渡川和萧雨安，后脚就装好人来打探消息。知道了，请他过来吧。是。只要我拿捏住孟庭兰，丞相府就是我的囊中之物。听兰妹妹，听闻你遇刺受惊，本宫日夜牵挂，今日一得空便来看你。你没事就好。老太子殿下挂心，臣女只是受了点惊吓，倒是姐姐和绝望殿下。沈星绵可有消息？他和皇叔一起失踪的吗？果然，狐狸尾巴露出来了。听来也不知，姐姐和绝望殿下下落不明，派出去的府兵至今未有消息。沈星年、萧雨安都下落不明，派去刺杀的人也没有找到他们。若是这2人死了，倒是成了本宫不少事。妹妹莫怕，本宫已加派人手四处搜寻皇叔的下落，
要是找到了你姐姐，会告知你的。你加派人手，是加派人手去追杀吧？殿下大恩，臣女无以为报。妹妹何必与本宫这般见外？妹妹对本宫的心意，本宫都知道。西南，这是牛皮糖成精了吧？甩都甩不掉。臣女出身微寒，自知配不上殿下。妹妹何必自轻？在本宫心中，妹妹便是。殿下小心！殿下，你没事吧？殿下，我扶你到旁边坐一下。本宫没事，谢谢廷。殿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这是什么血？殿下，你没事吧？快送你家殿下回去，他晕倒了。是，二小姐，那属下先把殿下带回去。哥哥，你抓一把玉米撒给他们就好啦。哥哥你好笨呀，不能这么扔，要轻轻的撒。就是，你看我的，你看这样才对。哥哥你再试试。本王这辈子上过阵，杀过敌，唯独没喂过鸡。你别过来！怎么了？哥哥被击掉了，恭喜不喜欢笨大哥哥。相公这么有兴致和公鸡赛跑呢？笑什么笑？有什么好笑的？娘子，快救救为夫！这鸡想叼死我！相公，我身上有伤，怕是帮不了你。年年、鱼鱼，只要你们帮我赶走它，我就给你们买好吃的。哥哥，娘亲给我们买了很多的，我们已经吃不完了。哎呀，妹夫这是被鸡欺负啦！这样吧，你叫我一声姐姐，我就帮你报仇。报仇？你先叫声姐姐来听听。姐姐，姐姐在呢。竹林里的刺客尸体，可有验出什么线索？回主子，属下已经带人仔细查验过了，一共23具尸体。根据他们身上的标志和携带的武器，可以确定是2拨人。2拨？是，一拨人身上携带制式弓弩和淬毒短刃，弓弩上刻有东宫军械库的暗记。东宫，萧承泽。是，属下曾与东宫的人打过照面，认得出来。另一拨呢？另一拨身上没有任何刺青或身份标志，衣物也是市面上最常见的粗布麻衣，没有任何纹样。但属下在他们腰间发现了一种特殊的令牌。主子，请看，景狼族。正是，北境狼族是北狄王的精锐死士，以弯刀为徽，以狼为号。属下查过，这种令牌只有北狄王这样的直属死士才有，旁人仿制不来。看来有脏东西进来了。主子，他们从北境一路潜入京城，沿途关卡全无察觉，恐怕已经谋划许久了。北狄死士混入京城，
必定还有后手。那主子打算怎么办？派人暗中搜查京城各处，尤其是北狄商队经常出没的集市和客栈，小心行事，不要惊动他。是。哇，公鸡变成汤啦！以后再也不会啄哥哥啦。星年大病初愈，多喝鸡汤补补，你姐夫手艺可好了。一点家常菜，快试试，别嫌弃。姐姐姐夫这仇报的甚是鲜美。某人白天被公鸡追得满院子跑，现在可算扬眉吐气了，还不快谢谢姐姐姐夫？多谢姐姐、姐夫。不客气，还是多亏了你肥美的敌人，哦不，敌鸡，不然你姐夫也做不出这么鲜美的鸡汤。是啊。东西都带齐了吧？小姐放心，燕窝、人参、补血的药膏全备好了。太子殿下，这是？天蓝妹妹，你这是要出门？臣女正要去将军府探望叶将军，他前日为救臣女受了伤，臣女带些补品过去。叶将军伤势如何？本宫也甚是挂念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本宫与你一同前往，也好探望一下叶将军。烦死了，这狗皮膏药。既如此，那便一同去吧。主子，太子殿下与相府二小姐来了。一起，请他们进来。将军遇刺，本宫本该早来探望，只是宫中事务缠身，还望将军海涵。太子殿下客气，臣一介武夫，皮肉之伤不足挂齿。萧承泽非要跟来，肯定没安好心，我得小心说话，不能让他看出破绽，顺便也试试叶渡川到底怀疑谁。将军舍身相救，听兰日夜不安，特带了滋补之物前来，望将军早日痊愈。二小姐客气了。青夷湖遇刺一事，京中早已沸沸扬扬。将军久经沙场，可看出刺客来路？殿下身在东宫，消息比臣灵通，莫非殿下已有眉目？皇叔与沈大小姐至今下落不明，将军当日与他们同行，可有半分线索？当日刺客分两路为主，一路直奔绝网，一路紧盯城。殿下久居京城，对京中势力了如指掌，竟不知有两拨人同时动手。两拨人？若是如此，背后之人手笔不小。殿下将军，那日刺客来得蹊跷，仿佛早就知晓我们的行径。听兰愚钝，只是好奇将军心中可怀疑是谁要置你们于死地。这么真实。二小姐，谁有动机，又有本事调动死士前来救人？听兰不知。听兰妹妹放心，此事本宫定会彻查。只是皇叔下落不明，本宫心忧如焚，还望将军若有消息，第一时间告知本宫。关照到萧玉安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绝不能留后患。这是自然。姐姐，你们真的要走了吗？不能再住一天吗？就一天。年年乖，姐姐和哥哥还有很重要的事要做，不能一直待在这里。但我们会想你们的。那我们还能再见吗？会的，一定会的。新棉，这是我连夜赶制的药丸，温补养身的，带在路上能固本培元。多谢姐姐，你们好好的便是谢我了。姐姐，你一定要看年年，要回来看年年。一定。哥哥，你下次来，我再教你喂鸡，保证公鸡不挠你。好。前路多艰，愿你们彼此扶持，莫负初心。多谢。姐姐，哥哥，你们一定要回来啊！哥哥，下次来我给你留最大的玉米。
拿着，每日吃，不许扔掉。不过是寻常补宝之药，你大病初愈，都给你吧。让你吃你就吃，这可是姐姐亲手配的，浪费了可惜。再说了，姐姐还悄悄给了我别的东西。哦，什么东西？不告诉你，反正比这些药丸好多了。哎呀，给你你就拿着。娘子这是怕为夫身子骨太弱，撑不住王府的担子。谁是你娘子？你爱怎么想都行，必须吃，一颗都不许少。怎么了？好像扭到脚了。上来。你干嘛？背着你去渡口，难不成让你一瘸一拐走到天黑？喂，我可没让你背我，是你自己要背的。是我自愿的，沈大小姐。看来得明日正午才能到。殿下，属下查到消息，绝王与沈星冕已经平安回到京城了。废物，一群废物！殿下恕罪。萧雨安，你命倒是硬，不过下一次可没那么好。不是说今日回来吗？怎么还不到？夫人莫急，有倔王在，应当不会有事。沈星冕怎么还不回来？不会又出什么事了吧？老爷、夫人、二小姐回来了，大小姐回来了。绝王殿下亲自送小女回府，臣感激不尽。多谢殿下。哟，你终于舍得回来了？怎么被萧雨安打的？闭嘴，回去再跟你说。看在你受伤的份上，先不跟你计较。星冕，你的脚怎么了？娘，我没事，就是走路不小心扭了一下，养几天就好了。小女多日叨扰殿下，承蒙殿下照拂，老臣感激不尽。相爷客气，既已送到，本王先行回府，改日再登门探望。王爷慢走。王爷，记得吃药。知道了。啰嗦。他背你回来的，还是抱你回来的？我看他对你挺上心啊。闭嘴！哎呦，还害羞了。你们先下去吧，这里有我。是，二小姐。你之前给我写信说你找到那2个人了，是神医之妻和谋士淮安，对吗？那萧雨安知道他们的真实身份吗？他应当以为那是一对普通的农家夫妻。淮安和知棋没有刻意隐瞒，但也没有亮明身份。那萧雨安的寒毒，我走之前找知棋挑明了身份。姐姐，我有一事必须如实相告。青棉，你想说的我都知道。姐姐，你知道？看来从第一天他们就知道我们的身份了。原来姐姐一早便知晓，那应该也知道我是为她的寒敌而来。我知道姐姐是隐世神医，求姐姐救救她。这几日我正在调配药方，我会尽量在你们走之前赶制完成，每日服用，能帮她压制体内寒毒。姐姐，那她的寒毒可能根治？要想根治，还得靠你和她。
怎么了？那药丸难道有问题？药丸只是压制寒毒，想要根治萧雨安体内的寒毒，还需再想想其他办法。蛊虫之事，越少人知道越好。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你脸色明明不对劲。我能有什么事瞒着你？不过是想到要日日盯着萧雨安吃药，心烦而已。谁？殿下莫慌，在下并无恶意。你是何人？在下乃北狄王帐信使，奉我王之命，特来与殿下结盟。北狄，好大的胆子！本宫乃苍茫太子，岂会与敌国勾结？来人！殿下若想叫人来，在下绝不反抗。只是在下死后，殿下与北狄暗中换取的证据，也会即刻绳之于前。你在威胁本宫？不敢，叶都川不死，北狄无安宁之日。萧雨安不亡，殿下乃有登基之计。我们有共同的敌人，何不联手？启禀陛下，近日京畿一带流民骤增，起初只是零星散落，各地官员未曾重视，如今人数激增，已难以控制。陛下，臣已收到各地急报，流民数量确实在快速增长，但国库空虚，赈灾粮款实在捉襟见肘。国库空虚，朕养你们这些大臣何用？父皇息怒，儿臣以为当务之急是安抚流民，京城乃国之根本，若被流民冲撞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太子有何建议？流民分南北两路，北路流民靠近边境，叶将军久镇北疆，只是将军大病初愈，不宜长途征拨。儿臣虽不才，愿替父皇分忧，恳请父皇敬儿臣前往北方安抚流民。太子有心了，既如此，叶将军留守京城，安抚京内流民。太子北上，统筹北方赈灾事宜。陛下，南方气候温热，流民迁徙，最易爆发瘟疫。若瘟疫传入京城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臣自愿请旨，前往流民迁徙之地，查看瘟疫情况，控制疫情蔓延。他凑什么热闹？父皇，南路路途遥远，情况复杂，非高位重臣不能坐镇。众爱卿，谁愿南下？父皇，皇叔权策兼备，行事果决。若他前往南路沿线安置流民，控疫防乱，必能彻底杜绝祸根。郡王，你可愿意？臣定当竭尽所能，安置灾民，阻断疫源。好，朕命你即刻启程。太医院院使率太医随行，前往南路全权处置流民与瘟疫诸事。死定了！你是说，苍漠那位太子已经动身北上了？是，大王。萧承泽领了安抚北路流民的差事，不日便将抵达北境南线。绝王萧雨安则被派往南路处理瘟疫与流民之事，叶渡川留守在京城。大王，这可是天赐良机啊！萧泽北上等于送上门来，咱们趁他立足未稳，直接把他扣下，比苍莽割地。大王，不急。萧承泽此人野心大过本事，留着他比杀了他更有用。大王的意思是？萧承泽想要稳固他的太子之位，本王就给他一点甜头，让他以为北狄愿意与他结盟，甚至愿意为他所用。萧承泽北上，萧雨安南下，
叶渡川也要留在京城安抚流民，得问问沈星棉下一步该怎么办。沈星棉，我进来了啊。沈星棉，你耳朵……沈星棉，沈星棉，沈星棉，你给我醒醒！沈星棉，给我醒过来！听到没有，沈星棉？你掐的好疼，疼？你也知道疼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跟我说清楚！这是蛊虫，可以根治萧雨安体内的寒毒。此蛊名为咸寒，以寒为食。若能将其种入体内，它便会吞噬绝王经脉中的寒毒。只是蚕食过程十分痛苦，非常人能忍。需要怎么做？你的体质天生特殊，血自然也特殊。先以你的血喂养7749日，再将其种入他体内，方能发挥效用。49日，每日都要喂。每日用血唤醒，又喂食至昏睡，方可完成。7749日，若断了一日，则前功尽弃。我要是不发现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告诉我？过几日吧。过几日？我看你根本没想告诉我。你别生气，我没事。你没事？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脸白的跟鬼一样。刚才要是我不进来，你是不是就趴在这里流血流到死？沈星棉，你以为你是铁打的吗？你一个人扛着这些，你想过没有？你要是出了什么事怎么办？对不起，不过我真的没事的，一点都不疼的。我问你，这是第几次晕过去了？第一次，真的，一开始只需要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可是后来，他需要的血就越来越多。从明天开始，我盯着你喂这破虫子，一天都不许多，一天都不许少。你要是敢偷偷多喂，我就炸了它，塞给你吃。这个我保管，每天给你一次，喂完就收走。你连这个都要管？管，当然管。我不替你管着，谁替你管？谢谢你，孟青兰。别给我来这套，我告诉你，不好使啊。我知道，就是想跟你说声谢谢。王爷，京城送来的信。记得吃药。王爷这是在笑，收到沈大小姐的信就这么高兴？还有别的事？是，王爷，前方急报，流民聚集最多的青石镇突然爆发大规模瘟疫。据太医院院士初步诊断，此疫来势凶猛，患者高热不退，咳血不止，已有数十人染病身亡。太医院那边怎么说？院士大人，正率太医紧急研制药方，但瘟疫传播极快，青石镇已有近半流民出现症状，若不及时控制，恐怕会蔓延至周边州县。封锁青石镇，许进不许出，调集周边所有药材医官，全力支援太医院。是。吃，多吃点儿。我已经吩咐厨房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给你炖当归鸡汤、红枣、银耳羹、阿胶糕，一样都不能少。我又不是坐月子，你比坐月子还虚，流了那么多血，不补回来怎么行？少废话，张嘴。对了，你听说了吗？叶渡川那边出事了。
出了什么事？这几天京城里流言满天飞，都说叶渡川不顾流民死活，不仅不发赈灾粮，还暗中哄抬粮价，害得百姓怨声载道。按道理，萧雨安和叶渡川还没有反目，叶渡川不应该这么快黑化。我就说嘛，他肯定不是那种人。况且，哄抬物价这种容易让人抓住把柄的事，是个聪明人都不会这么做。这里面80%有猫腻。叶渡川，你身为将军，不顾百姓死活，囤积粮食，哄抬粮价，逼死我们老小！你给我们出来！叶渡川哄抬粮价，我们买不起粮，活不下去了。将军府囤粮不发，是要把我们逼死啊！你还敢出来！把粮价降下来，不然我们今天就冲进去！去死吧！还有谁想死？把这几个带头的关进大牢。你不能这样，我们是百姓。百姓聚众冲击将军府，投石袭杀朝廷命官，按律当斩。本将军留你们一条命，已是如此。至于其他人，闹你关你，实在不行，闹你，本将军就杀一个。将军饶命！将军饶命啊！我们不敢了。全军听令，准备迎敌。殿下，北敌溃不成军，我军大获全胜，玉关守住了。传令下去，收整战场，今夜全军开庆功宴。太子殿下英明神武，一战击退北敌，末将敬殿下一杯。殿下运筹帷幄，北敌蛮子不堪一击。此战全仰仗众将士，本宫不敢居功。北狄王此前想与我合作，今日又令3000精骑攻打玉关，声势浩大，却一触即溃，倒像是故意送上门。谁？投名状，还算有。主子，按您的吩咐，此前派人散播的粮价将会持续上涨的消息，已经在京城传开了。各地粮商闻风而动，疯狂运粮入京。城外的运粮车队排了数里之长。官员那边呢？不出主子所料，不少官员也在暗中囤积粮食。
有些甚至动用了官仓的储备，想趁乱捞一笔。贪得无厌。主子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流民那边已经快压不住了。传令下去，即刻关闭城门，许进不许出。开官仓，以平日30%的价格大量售粮。主子英明，属下这就去办。你说叶独川又是关城门，又是低价卖粮，他到底在打什么算盘？流民涌入京城，粮食供不应求，就会有人恶意囤积，哄抬粮价。叶渡川先放出粮价还要涨的消息，吸引各地粮商运粮入京，然后他突然关城门，开仓低价卖粮，粮价暴跌，粮商们手上的粮食出不去了，为了不亏本，只能跟着降价大甩卖。这样一来，百姓和流民就能买到平价的粮食了。好一招请君入瓮，把那些奸商一网打尽啊！沈星眠，这么晚了，你不睡觉跑我这儿干嘛？快到月圆之夜了。你是说萧雨安的寒毒？上次系统说过，月圆之夜他的寒毒会彻底爆发，这是萧承泽动手的最佳时机。我要去找他。你要去找他，我跟你一起去。不行，你留在京城。叶渡川那边也需要人盯着，而且父亲母亲那边，你得帮我瞒住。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，万一一路上出什么事……放心，我有分寸。你留在京城，看着叶渡川的动向，也替我瞒着府里。那你答应我，要活着回来。好，要拿好，一天都不许断，少喂1天你就死定了。谢谢。谁？姐姐，给，快吃掉，免得被传染。哼，什么人？大半夜鬼鬼祟祟，混进疫区干什么？拿下！慢着，我们认识绝王殿下，我是他姐姐，这位是他未过门的娘子，我们是来找他的。绝王殿下在此坐镇，从未提过有人来访，你们莫不是戏子？你若不信，带我们去见殿下便是。若我们说的是假话，任凭处置。走。殿下，属下在镇外抓到2个鬼祟之人，自称是殿下的姐姐和未过门的娘子。带进来。相公，我和姐姐来找你了。你们先退下。坐。你们怎么来了？还穿成这样？穿成这样，当然是为了方便行动啊。我来看看你有没有按时吃药。本王又不是小孩子。殿下，我听说青石镇爆发瘟疫，太医院束手无策，便想着过来看看能不能帮上忙。在路上碰到星眠，才知你竟是绝王。在茅屋的时候，多亏了姐姐姐夫的照顾，那时隐瞒身份是有苦衷的，希望姐姐不要在意。瘟疫蔓延，多一个人便多一分力，殿下不会赶我们走吧？多谢姐姐愿意出手相助。莫影，给他安排住处。
是。父皇，儿臣奉命北下安抚流民，幸不辱命。此间北敌突袭榆关，儿臣率榆关将士击退北敌3000旌旗，边境已定，流民亦也已妥善安置。太子此行辛苦，击退北敌，安抚流民，有功于社稷，朕心甚慰。启禀陛下，臣已彻查京中屯粮轰价之事，现已平抑粮价，重开城门，将流民有序疏散至周边州县，妥善安置。甚好，叶将军继续留守京城，务必护好京畿安稳。臣遵旨。启禀陛下，绝王殿下南下处理流民与瘟疫，至今已逾1月，迟迟未归。据前方急报，青石镇瘟疫来势凶猛，太医院至今未研制出对症药方，物资怕是也极为紧缺。绝王久至南方，可见事态棘手。父皇，皇叔在南方孤军奋战，儿臣心忧如焚。儿臣愿领兵押运粮草药材，前往南方支援皇叔。准。太子即刻筹备粮草药材，3日后启程南下支援倔王。儿臣领旨。胡闹！他可知那是什么地方？瘟疫横行，乱民四起。他一个相府小姐，擅自离府，需要把性命丢在那里吗？沈星年啊，沈星年，你倒是跑得快，留我一个人替你挨骂。兰兰，西面走之前，可曾与你说过什么？父亲、母亲，姐姐说让我照顾好你们，她有非去不可的原因，让你们不要担心，她会照顾好自己的。绵绵从小娇生惯养，哪吃得了那些苦？罢了，由他去吧，有绝王在，想必也不会出什么事。父亲，女儿听闻太子殿下主动请缨南下支援绝王，只是他与绝王素来不和，此番突然这般热心，怕是不止支援那么简单。你的意思是？听兰不敢妄加猜测，只是觉得太子殿下的粮草药材，若是半路出了什么岔子，或者压根到不了青石镇，那绝王殿下那边便真的孤立无援了。你所言不无道理。父亲，丞相府虽不设党争，但此事涉及百姓，事关重大。况且姐姐与绝王已有婚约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此事为父自有主张，不要掺和进来。沈星年，能做的我都替你做，你们千万不要出事啊！这已是今日死的第17个了，前日还能撑到发病后5日才断气，如今从发病到死不到3日。王爷，这可能并非天灾。姐姐，你的意思是？我查验过病患脉象与易水残渣，与其说是瘟疫，不如说是毒。此毒带有南疆瘴气特有的隐逸草残效，是我早年在南疆行医时见过的阴毒隐逸之法。南疆苍蒙以南，南离国独有此草。此草本身无毒，却能引动水土浊气，诱发大规模瘟疫。寻常汤药只能压制，根治之法，恐怕只有散毒之人才知。看来不止北敌，南离也蠢蠢欲动了。王爷，府库清点完毕，现存药材与粮食最多撑不过3日，后方补进也迟迟未到。若是3日内无新药材，我配的防疫汤剂便会断供，疫毒会以更快速度蔓延。
到时后果不堪设想。太子南下，迟迟未到，王爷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。听说你们的祖都否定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，何必在这里徒费口舌？你们可知，你们北狄王脸上的那道疤，便是拜我这把剑所赐。本将军耐心有限，只问一次，北狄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说。提醒一下，你们当中能活的只有3个。你确定不说吗？我说，是老大让我们混在流民里闹事，挑拨将军与百姓的关系，越乱越好。很好，还有谁想活下来？我也是受指使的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说废话的也要死。我先说，我在王帐外面悄悄听到过，北狄王已经和苍魔太子联手，于冠义便是投名状。还有一个名额。叶渡川，你杀了我吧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你知道为什么除了你们，本将军再没抓到其他奸细吗？当然是你们无能。你们暴露之后，混在流民里的所有奸细都被人灭口。你猜猜是谁干的？不可能！认识这个吗？你们一被抓，其他人就全被暗箭射杀，一个不留。不可能！大王不会放弃我们。你们大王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不会不清楚，何苦为他卖命？我说，北狄王与南厉王暗中结盟，欲趁苍冥内乱之际南北夹击，平分苍冥。看来青石镇的瘟疫就是南厉的手段。这些药只够撑到后天了。丞相府的粮食草药正在路上，我们一定会撑到的。姐姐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你说，一粒花的种子如果随风飘散，就有可能播种在世界上的各个地方。要是我们非要把它留下来在某个地方，会怎么样？就像那边的那棵树一样，可能会成长至参天大树，也有可能会因为瘟疫一同与尸体焚烧殆尽。是啊，有可能生，但也有可能死。今天的月亮好圆啊！是啊，好圆。糟了，今日是月圆之夜。王爷，王爷您撑住啊！莫影，王爷呢？大小姐，王爷有令，任何人不得入内，您不能进去。你听听里面的动静，再不去他就要把自己弄死了。你们不是一直在找之乔吗？我就在这里，让我们进去，我能救他。星眠，王爷，小圆，
别动！是我，他现在没有神识，你上去只会激怒他。总算消停了。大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先救他。饮我血，便为我所用。姐姐，7749天满了。姐姐，我有点想睡觉。睡吧，睡一觉就都好起来了。去找干净的布条和热水来，快！是。星年体质特殊，他在你身边，能帮你压制寒毒。他用命换来的机会，你可别辜负了他。老爷，你忍一忍，马上就好了。放开我！成了，寒毒已清。醒了。失血过多，昏过去了，没有性命之忧。昨夜发生了什么？我只记得寒毒发作，然后是我伤了他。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瞒你了，我便是你一直在找的知棋。知棋？主子，丞相府和将军府派人送了粮食药材来。绝王殿下，相爷命我等护送粮草药材驰援青石镇，另有2封书信，一封呈绝王殿下，一封转交大小姐。沈香思虑周全，这份恩情，本王记下。属下奉叶将军之命，送来军粮与防疫药材，另有密信一封，专处绝王殿下。丞相府送粮草时一并带来的，说是给你的信，应当是你妹妹。她还专门写信。你们姐妹感情倒好，你好好看信，我去看看药熬的怎么样了。好，辛苦姐姐了。沈星年，你还没死吧？没死就给我好好活着！你要是敢死在青石镇，我就再也不给你买糖葫芦了。本来想着你我2人联手可拯救天下人于水火，谁知本小姐的千里寻姐大计被你爹
不对，咱爹娘扼杀在摇篮里了。本小姐天不亮就爬起来乔装打扮混进车队里，等到了青石镇再突然出现，吓沈西木一跳，完美。兰兰，你这是要去青石镇唱大戏？父亲、母亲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哦不，你们怎么起这么早啊？我们若不起早，这家里怕是又要少一个女儿了。算了，父亲已经派人押送粮草药材过去了，你那边应该收到了。你看着点萧雨安，别让他黑化了。京城这边有我，叶渡川那边我也盯着，他要是敢黑化，我第一个把他打回去。你一定要活着回来。梦听兰字。殿下，咱们已拖延多日，再不动身，恐被陛下察觉异样。月圆之夜已过，是时候出什么事？传令下去，加快速度，3日之内务必抵达青石镇。王爷，外面有人求见，说是您姐夫。姐夫？薛王殿下，别来无恙。本王寻谋士怀安，神医之悲已久，竟不知二位是夫妻。上次在竹林，是本王眼拙了。殿下过誉，乱世之中隐于平凡，方能静观变局。王爷，沈大小姐与知悉姑娘来了，让他们进来吧。阿怀，你来了。我这几日的行踪已经被太子发现了，若再拖延下去，恐怕会暴露年年和余玉。年年和余玉没事吧？我已将他们安置妥当了。如今国将不国，实无法继续最新山水田园。今日特来助绝王一臂之力。多谢先生。太子奉旨南下，拖延数日未到。北狄奸细啮入苍魔，南离虎视眈眈，苍魔危矣。先生，可有破局之策？置之死地，方能后生。主子，绝王殿下的信。虚张声势，先发制人。传令下去，3军整备，本将军明日进宫面圣，3日后随本将军北上。是。参见太子殿下。本宫奉旨驰援，怎么不见皇叔身影？殿下，王爷前日不慎染疫，太医院全力施救，终究无力回天。所以，皇室什么？皇叔他可否带本宫去看皇叔最后一眼？殿下，这里疫情严重，殿下将这枚药丸吃了，可有效防止感染。你是？殿下，她是当地医娘，制得药丸十分有效。是啊，殿下，这次瘟疫多亏了这位医娘，才能勉强控制住。停尸棚太冷太脏，臣女不想让王爷躺在那里。殿下，想对王爷说什么，便在这里说吧。本宫想看看皇叔，可以吗？殿下与王爷是血亲，王爷应该不会介意的。皇叔为国捐躯，灵柩不可久留一曲。来人，速速合关，本宫要亲自护送皇叔回京。那青石镇，太医院留下，继续控制瘟疫。皇叔的灵柩不可耽搁。太子殿下，臣女也想送王爷最后一程。萧承泽来信，萧雨安已死。恭喜大王，绝王已死，苍魔必乱，此时南下，
正是天赐良机。传令巴图，让他率兵潜伏在苍魔境内，等候本王的进攻命令。是。那苍魔太子，不用管那个蠢货，待本王吞下苍魔，下一个死的就是他。大王，不好了，苍魔人打过来了，漫山遍野，数不清多少人。船，他怎么在这里？随本王应战！你的路到此为止了。想死！北狄王赫连烈愿归顺苍魔。大王是聪明人，大王迟迟不下令，再等下去，我军士气都要耗尽了。是你们，大王有令了。将军，大王告捷，萧玉安已死，叶渡川奉旨外出剿匪，京城空虚，大王已下令即刻进攻，与苍明太子里应外合，一举拿下京城。将军若再迟疑，错过战机，大王怪罪下来。传令下去，全军出击，直取京城。是你们先背叛我们的，这怪不得我。玉安，好久没这么喊过你了。这些年，你为苍茫鞠躬尽瘁，朕都看在眼里。寒毒之事，是朕对不住你。这么多年，朕一直忌惮你，可是你功高震主，朕身为帝王，不得不防啊！朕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太子，你……父皇，这龙椅你也做了许久了，不妨让儿臣也做做。你要逼宫？逼宫？父皇，这皇位本来就是我只是提前来取而已。朕待你不薄，立你为太子20余年，何曾亏待过你？你为何要走到这一步？说这话不觉得可笑吗？你都拿皇叔来压我！他打仗厉害，我就要学打仗；他处理政务得当，我就要学政务。真的是希望你能成才。成才？还是你怕他夺了你的皇位，所以要我来制衡他？父皇，你把我当棋子用了20多年，现在却问我为什么？北狄已与我结盟，萧玉安已死，听说叶渡川被你派去剿匪，现在朝中无人能救你。父皇，写退位诏书吧，念在父子一场的份上，我会让你安享晚年的。你！你们怎么会？
皇兄，皇侄，好久不见。你没死？托你的福，本王命硬，死不。你家王爷这演技，不去拿奥斯卡可惜了。彼此彼此，你那些奸细也不赖。那是，叶渡川北伐，我留在京城可不是什么都没做。末将参见陛下，北狄王赫连烈以愿归降苍冥，臣特带他前来面圣。不可能！北狄与我有盟约，怎么可能？大王，你为何要降我们？巴陀除了王败者他，这一次我认了。陛下，北狄王赫连烈愿率北狄臣民归顺苍毛，永世称臣，岁岁纳贡。这一切都是事局。皇叔，你赢了。不是我赢了，是你输了，输给了你自己的野心。北狄愿归降，化干戈为玉帛，乃是苍苗之幸。朕允你保留部族自治，此后永为苍苗藩属，不得再犯边境。谢陛下隆恩。太子萧承泽勾结外敌，逼宫谋反，罪不可赦。来人，将太子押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饶命啊！承泽他一时糊涂，他是被奸人挑唆。您只有这一个皇子啊！您若杀了他，皇家血脉就断了。皇后娘娘慎言，陛下坐拥3宫6院，妃嫔众多，若太子确为陛下亲生，足见陛下龙体康健，生育无碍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陛下登基数10载，后宫却仅此一子，再无其他龙裔，此事未免不合常理。你胡说！你个贱民，竟敢妄议后宫！陛下，他妖言惑众，快把他拖出去斩了！够了！陛下不是的，不是我，你信我！皇后擅赌成性，残害皇嗣，祸乱后宫，罪无可赦。即日起，废黜后位，打入冷宫，永世不得出宫。陛下，我错了。陛下。好一个父慈子孝，好一个皇家无情。孟听兰，起来了。你再睡一会儿。别睡了，你忘了我们今日约了萧雨安和叶渡川去海燕居吃饭吗？你再不起来就迟到了。沈清明，你给我等着，等我收拾好了再跟你算账。好，我等着。哟，这不是叶大将军吗？几日不见，威风更盛了。听说陛下封了你做镇国大将军，好生威风。彼此彼此。王爷不也得了临安那块地？满朝上下谁不知道临安富庶久天下？王爷这一去，可不就是土皇帝了？
土皇帝，叶将军这话，本王可不敢。哦，对，说错了，不是土，是地头蛇。叶渡川，你！行了行了，吵什么吵？出来吃顿饭，你们俩非得在门口掐一架是吧？王爷、将军，里面请吧。再站下去，整个京城都知道你们俩在这儿斗嘴了。这国家不会就是被他们俩这么炒灭的吧？谁知道，3个暴脾气。就是，哎，什么叫3个暴脾气？我们这里就4个人，沈经理，你说清楚。和他们出去吃顿饭，真是遭罪，动不动就要吵2句。对啊，原来是只有他们2个吵的，现在你人设放飞了，3个人吵起来，我都不知道要先劝谁。这都尘埃落定了，回头想想，跟做梦似的。是啊，跟做梦似的。南离在淮安的游说下，给出了解药配方。北蝶归降之后，更是不敢再打苍漠的主意。皇后被打入冷宫，太子被贬为庶子，终生圈禁在皇陵别院。他们应该再也翻不出什么风浪了吧？可惜姐姐和姐夫拒绝了皇上的封赏，又带着年年鱼云游天下了，都来不及跟他们道别。没事儿，兴许明年你和你家王爷大婚，他们就来吃喜酒了。不过这要换作是我肯定先狠狠敲诈皇帝一笔，再美美归隐。恭喜2位宿主成功推进任务进度，作为奖励，宿主他人设将不再受到限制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不会再被电击了？是的。等到反派完全被你们感化，苍魔真正国泰民安，那么3年之期一到，宿主就可以永远以现在的身份活下去。届时系统会送2位一个通关大礼包哦。你的意思是，萧雨安与叶渡川还会黑化，苍毛还有灭国的风险？当然了，萧雨安和叶渡川可是大反派，怎么可能这么轻易就被感化？而且除却北狄、南厉，还有西陵、东续、苍龙、玄霜等国都对苍喵虎视眈眈。哎，对了，小霸狼神，看来你说的通关大礼包是什么？等你们完成任务就知道了。小姐，相府门外来了一个小道长，说是念慈世界远游前给你们留了一封信。给我吧，你下去吧。是。沈星眠、孟听兰亲戚。师太说了什么？信封上只有6个字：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这是什么意思？既来之，则安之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6个字是横着的？真的是横着写的，不是竖的。念慈师爹和我们一样。